在电梯里面，就是你跟人家坐电梯，然后电梯里面有人咳嗽，你会怎样？没有啊，我跟你讲，我怎么办呢？我真的会觉得天哪，赶快按下一层楼出去，就出去是吧？就出去啦。哇，果然那边有楼梯不是吗？这么敏锐哦，就走逃生门啊，都爬逃生门。忍耐一下不就到了吗？可是有时候那个咳嗽音哦，其实你如果只是一般的那种过敏的咳，你大概可以听得出来。可是有些咳音是痰音的，表示他可能已经感冒一阵子了。不要小看这个咳嗽音哦，我曾经真的吗？过敏的咳跟有些是干咳，然后你已经有痰的那个咳音又不太一样，然后有那个像是结核菌的那个咳声又不一样，这个我们都被教导。我曾经在眼科病房哈，那病人住院进来，然后我就去接这个 new patient， 就是去问他一些新的病患，新病患进来。然后结果他就突然咳嗽，我心里我一听这个咳嗽音不对，这个是以前我在这个 TB 病房，也就是结核菌病房才会听到的咳嗽声。我赶快跟小姐说，这个我们护理师同仁说，这个先不要靠近他，然后要检验，果然就是啊结核菌啊。哇，好厉害哦！所以你可以学一下吗？我现在没有啊。我模仿功力不够，不过我觉得你其实是可以警觉。如果你怀疑，你宁可做出 reaction，宁可做出反应而不要不动。